好，大家好，我陈 A， 又到每日一 A 的时候了。对的，那我昨天的话，我这几就是过年前的时候，就是我有就是上网买那个就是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的，这个应该是 Broadway's 吧 ，Broadway's。然后我买的色号是 Top。Top 的话，它基本上画起来就是有一点灰棕这样子，所以其实 Top 这个颜色啊，我觉得还蛮就是实用的。然后这是我第一次使用，所以就是来 first impression 一下。好，然后我同时也有买 Top， 一样是 Top 的那个它的那个 Deborah Pullman， 就是这应该算是眉胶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打开给大家看啊，它的颜色就是这样子，颜色是这样，所以就是灰棕，所以其实它是非常非常实用的颜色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就是有这两个，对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试用一下。然后它这个 brow width 啊，它这个 brow width 它有两个头，两个头，一头呢是像这样，对。可以就是画一画之后，然后梳眉毛，对。那另外一头当然就是我们就是眉笔的部分，那它还蛮细的。好，我转给大家看，然后看啊，它是非常非常细的头，对。好，那我来画一下给大家看。很久没有画眉毛了。好，那我来啊。应该是说我很久没有化妆了啦。它这个眉笔非常显色，非常显色，而且因为它很细，所以就是你可以慢慢一点一点慢慢的勾，慢慢的填到你要的颜你要的形状。比较不会出错，有没有？好，大家远看这样 ，OK， 它颜色是不是真的很？我觉得真的还蛮自然，这个颜色我还蛮喜欢的。好，那我们画好了之后呢，就是把它梳一梳嘛，对不对？OK， 这样看起来就会更自然。啊、然后画好了之后，你看我这里还是有一点点就是空洞，因为我本身的眉毛这里就是有一个空洞，所以我们还是要补一下。OK， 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是用 brow width 应该就是眉笔的意思吧？好。那另外这边我就用就是 Pullman， 对，这应该是眉胶，然后它的色号是 Taupe， 色号是 Taupe。 然后呢它有附赠一支这个眉刷，是附赠的吗？不是是那个卖家送我一支眉刷。好， anyway，好，它这个 Pullman 其实我之前有买一个另外一个颜色叫 Open， 然后我个人是非常欣赏它这个产品。为什么很欣赏呢？就是因为它就是非常非常的掉色，就是你不管就是下雨天还是什么的啊，碰到水还是什么的，它都不会掉。对，好，哦。而且它这个眉胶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你只要上一笔，就非常非常的效果就非常显著了，对，非常显色的一个产品。你看跟这边的比起来，是不是眉笔的就是比较淡？那像眉胶这个，我才刷一笔而已，它就已经这样子了，所以其实是非常非常好用。然后它又
又很防水，所以煤胶这一个，煤胶这一个的话，就是真的是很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产品。可是它有一个比较不好的地方，就是你就是必须要带工具，然后你要会使用工具化啊，不好意思啊，眼睛有点不舒服。对，你必须要会用工具化，对不对？你必须要会用这个刷子，所以它需要一点点的练习时间。但是如果说是眉笔的话，是不是立刻就可以上手呢？反正就拿起来就勾一勾的，然后携带也比较方便，也比较不占空间，对。所以就是可能就是如果说你每天是在家里面化妆的话，那就用这个眉胶，眉胶真的很棒，对。然后你如果要画出很立体的眉毛的话，那你就用就是毛比较，就是刷子的毛比较硬的。那如果要画比较松、比较自然、比较松的话，那就用比较软一点的毛，对。画出来就是像这样子，好。那基本上我不管是，基本上我不管是用什么东西，我一定会用这个眉刷毛毛虫这个把它刷一下，然后因为我的眉毛啊就是很会往下垂，所以呢，好，我有这个 Terry by Terry 的那个眉胶，然后把它稍微往上梳一点，把它往上梳一点。其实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他们也有就是眉胶，然后因为我想说本来我就有了，所以我就也不用就是再多买，对。然后对，那刷上去之后呢，我通常还是会再用干净的这个眉刷再刷一下，对。哦，这样子。然后画好了之后呢，通常还会再看一下有刚才刷的时候有没有把什么其他颜色，就是把一些部位的颜色刷掉了，这个时候再补一下。然后用这个剩余的一点点余粉，那我们带到眉头这里，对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的眉毛就画好了，对。那其实重点我是要跟大家讲说我买了新玩具，对。好的，那这个在国外的话是真的就是很红，对。所以就是可以，就是因为在现在在台湾买也是很方便的，你就是直接就是上网去买嘛，对不对？还有甚至还有那种专业的代购的，所以其实买的话一点都不困难。那品牌的话就叫做 Anastasia Beverly Hills， 对。然后就是它其实它一开始最有名的应该是这一支，对，一开始它是这一支出了之后，然后它再出这一罐。那它现在已经是超级多不同、超级超级多产品了，什么口红啊、什么唇蜜啊、什么眼影之类，通通都有。那他们的东西也是，就是各大那个 blogger 都是大推 ，YouTuber 啊、什么 Instagramer 啊，全部都大推。所以就是确实也是非常好用。那我觉得最这个眉胶对我来说最大的优点就是它真的很防水，而且你怎么用手搓它都不会掉。现在呢它还没有不是很干，但是我用手摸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手上都没有，你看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就它真的不会掉。那这边 brow wiz 应该是比较稍微比较。还 OK， 也是不怎么会掉，哎，不错，这是我第一次使用 brow wiz， 那感觉也是不错。OK， 好，那这两边看起来的感觉就是这样子。如果喜欢很自然的，我想就是用 brow wiz 就好了。而且如果说对于就是要使用工具这件事情很惧怕的人，就可以用那个 brow wiz， 就是 maybe， 对 ，maybe。那如果说已经就是化妆化习惯的人，你可以就是挑战一下，就是眉胶，就是还蛮棒的。好，以上结束，拜。